嗯，咱刚开学那个学霸叫什么来着？校园男神怎么突然提这个？长得好，比他帅的人，正是他呀，对吧？嗯，人出，就他了。我要追到他，就你了。哎，你慢点儿。我。 运气真好，适合晒被子。你就是陆婉婉，听说你在追人初学长，为什么学校都在传你们俩的事儿？没有的事，我俩压根儿不认识。那学长为什么没有拒绝你？你到底跟学长说了什么？哎，学长到底喜欢什么类型啊？学长会跟你在一起吗？ 嗯，不对啊，这是女厕所。我喝多了，我没喝呀，我也看到了。 出，他要追你！哇、哦，听到了，请便，请便。请便 什么事儿、啊、了？宿舍门口全是人，你人呢？婉婉，你赶紧上学校贴吧看看，你火了。王王早就和你说过，不要招惹人初，拦都拦不住。婉婉，婉婉，王王王王来开,啊、开门，开门！婉婉<王>，婉解释一下。呼。人初学长笑了，这还是我第一次看见他笑。就是就是，卢婉婉一直注视着人初学长。 他眼神放光，嘴角上扬，并且下巴在收缩，他渴望和学长进行交流，这是喜欢一个人典型的微表情。就是就是，就是、从两个人的站位和肢体语言来看，在这段感情当中，任初的地位要比卢婉婉高一些，是一个决策者的身份。但是这段恋情我还是很看好的。就是就是，就是、我当天在场，卢婉婉嚎叫着要追我们任初学长。就是就是，我也在场，我们任初学长出来洗手的时候。 卢婉婉就一直跟着他，想要个答案。就是就是，我也看到了，一路尾随着，早知道就拿手机拍下来了。当时没想到。我当时什么了？我哪有一直跟着他？哪有大声嚎叫？人出谁啊？卢婉婉，我知道你在里面，你出来和我们做个了断。你凭什么追我们学长啊？我昨天到底喝了多少酒？ 听说了吗？咱们学校非常有名那个人初，有女朋友了，听说还是咱们这个院的。哎呀，我今儿早上就看到好多女孩子往里面冲怎<样>。谁呀？哎，卢婉婉。<不> 同学，我不认识人虫。秃秃秃秃秃雀，我我我就想发个表，你你你至于这么大反应吗？